今天到店一辆丰田埃尔法来升级，第一项升级就是制动系统，换上双活塞原厂配套卡钳。双活塞设计能提供更强大的制动力，而且原厂配套保证了它的稳定性和可靠性，不管是加速还是减速，都能让你轻松掌控，安全感爆棚，并更换刹车油。第二项升级是轮胎，换上米其林静音轮胎。米其林轮胎以其卓越的静音性能闻名，不仅能降低噪音，还能提升车辆的操控性能。经过这2项升级，埃尔法无论是在制动性能还是驾乘体验上，都有了很大的提升。大家觉得这样的升级怎么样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